是中国女婿，德国跨留学胖子阿福，帮他卖房子。啊，对对对，你要把我们家房子卖了。我不是传统中国的女人，我的艺名是色白，因为我的体重是色白。你一顿能吃多少东西啊？现在我第一句话是用中国话说的，我爱你。你一直在反对。我爱他比二十年也多，想在。对，我是一个癞蛤蟆。现在你是我的家人。不是你，我今天不会这么幸福。给我十年。就守护着他。我的妈妈是我的天使。为你心动，欢迎大家收看中央电视台中文国际频道中华情，我是主持人徐丽，欢迎大家。今天呢将会有四位嘉宾登上我们中华情的舞台，来讲述他们的故事，来唱出他们心底的歌声。接下来我们将会请出第一位嘉宾上场，有请。大家好，我是美国芝加哥的人，我的名字叫乔伊，但是我的艺名是色白，因为我的体重是色白。我有一个漂亮的老婆，她的外号是 A 色，因为她的药是 A 色。欢迎乔伊，来有请。太太很漂亮，很苗条，对吧？很美，很美。啊，你们俩反差这么大呀？对，我是一个癞蛤蟆，癞蛤蟆，它是天鹅。哦，你这个癞蛤蟆太运气了。那你自己说的啊？那这个癞蛤蟆是如何把这个天鹅追到手的呢？我追它三个月。哦，三个月我追它。三个月追到了。追了三个月。对。哦。三个月以后，他说：“哎呀，可以。”你做我们中国的女婿，要过岳母娘岳父这一关的，对不对？对。他家里同意吗？我们的结婚的时候，我的丈母娘她来北京，因为她的老家是东北，所以她来北京，她陪我们一块儿，and 我们呢一起在我们的家里。你的意思是？从一开始听说你的媳妇儿要嫁给你，她妈妈就同意吗？对。真的吗？媳妇儿，我问你一下，刚才你先生说的对吗？就是一开始你告诉你爸妈这个美国人要娶你，你爸妈同意吗？他们刚开始不是很同意啊。不是很同意，为啥呀？因为不是很了解，然后还是外国人，然后觉着心里不是很有底。不是很有底。那后来呢？后来因为我比较同意啊，所以说这就是后来了。哦，好吧，请坐。那既然你说到岳母娘哈，我们栏目组挺神通的，把你岳母娘请来，我们要当面跟你岳母娘谈谈，是怎么样接受一个外国女婿的，好不好？好吧。我们有请乔伊的岳母娘上场，来。哎呦，妈在。哎呦，哎呀，现场的中国小伙儿看见了吗？看人家见岳母娘叫的那个亲呢，人家那个热情哦，这都得学吧，是吧？平时你们俩就这样吗？啊，平时都这个样子啊，每当他要出门回来以后都得妈妈你好，特礼貌。是的啊，早晨多站都问妈妈早晨好。哦，这样子。每天我说妈妈早上好，这样子走路的时候我说 OK bye 妈我爱你。对，我说英文，我说 I love you。 对。and 他也说 OK so bye I love you。
所以四个年以后，他告诉我，我问他 ，I love you 什么意思？他说，哦，意思再见。我说 ，No, I love you， 意思爱我爱你。他真不知道，真的不知道，一直不知道他说这句话的意思。对，我不知道什么意思。但是他说了 ，I love you。因为杨女婿吧，他虽然人很风趣，很可爱哈，但是他毕竟，你比如说，他现在是一个体型比较胖的一个男士，那么对于您来说，你有过担心吗？刚开始是想不通这个事的，想不通，想不通。刚才女儿说她坚持，因为她的坚持，他俩才有成功。您的意思是您一直在反对，一直在反对，对的。我就觉得他胖，一直就是有点想不通。咱们这个，胖先生，你一顿能吃多少东西啊？我不吃多，我爱吃巧克力、可乐、鹿串儿。哦，所以啊，什么胖你吃什么？对他吃都不健康，都是对。你知道不健康，然后但是控制不住得吃是吗？是。那这妈妈不管吗？也说他呀，他也不听呀。我说我做好饭了，你在家吃吧。他上桌子一看，菜不好，没有肉，我不饿，我不饿，就这样似的。等我做好饭，他一看有红烧肉，有宫保鸡丁了，我很饿，妈妈，我也想吃，这就上桌吃饭了，该。我爱吃肉，包的饺子的时候，他包的两份儿。一份蔬菜，他们吃；一份肉馅儿，我吃。在这点上，您跟他有过冲突吗？但是我说他也不高兴。没问题，妈妈，我少吃一点，少吃一点，就这样式的。嘴里还是说的挺好的，说的可好了。我们只能是看着点，盯着点。在家里的时候，怎么也管不住。我看电视台，吃巧克力，吃那个土豆皮儿。他回家的时候，他都收起来。哎呀，家里不吃这个，不吃那个，那是谁的可乐？那人也不喝这个，他都收起来。藏你的东西是吧？对，藏你爱吃的，他不让我吃。岳母娘把你东西都藏起来，你恼吗？他帮我减肥，因为他欢迎我吃白。站起来，运动，不在沙发看见菜很多，所以我减这个一年的，所以减一年我减了30公斤，还减了30公斤、啊。对，之前我是470磅，现在我是390多。Wow. 所以他帮我的很多的，所以我非常感谢他。哦，哎，乔姨，我问你一个问题啊。Yeah, 那现在岳母娘都跟你们在一起，这个生活的私密，就是两口子，你们小两口生活的这个私密是受到影响的，对吗？对，习惯吗？我不习惯，在一个美国的家里，你的你的秘密的很重要的。对，没有私密空间。对，所以我的丈母娘陪我们的一起在我们的家里，我们是两个孩子，我的老婆和我和她，我们的房子是100平米差不多。哦，所以没有的秘密。如果我买新的外套，她说的，哎，红色的，你没有红色的。这个是多少钱？为什么买新的？你有别的？你不要太多的，就剩钱要买房子。所以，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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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那是不是觉得哎呀，你的生活被干涉的太多了？对，晚上的时候我回家，你吃的什么？你陪谁吃饭？你多少钱？花了多少钱？吃汉堡吗？哎呦，所以我要骗他。哦，妈妈 ，no， 我吃的蔬菜。那你看，乔姨，你这么一说，我们会发现，其实，在丈母娘和你们一块生活之后，你会发现个人的这个空间，比较的被压缩了，对吧？你没有自己的私生活了，大概就是这样。对，但是 ，you know， 所有的问题不是大的问题。因为 ，you know， 在美国，我的小的时候不高兴。为什么？我的妈妈和我的爸爸，他们都出事了。哦，你爸妈都不在了。对，我的妈妈，我的爸爸去世了，我3岁的时候。And 我的妈妈，我是14岁、15岁，所以我是一个孤儿。孤儿。对，所以来中国的时候，我找到了我的工作。
我找到了我的爱人，我生了两个漂亮的儿子，他们爱我很多，还有现在我有一个新鲜的妈妈，所以在我们的 you know 过环球地球，所有的我的爱在中国，and 现在我有中国的家庭。我的妈妈是我的天使。妈妈是你的天使，哇哦！面对这么一个嘴甜的、心里有您的女婿，所以没有什么不乐意的了。他要做事情上吧，处处都很好，挺合你的心意的。从这七八年，孩子都六周岁多了，我们在一起相处也没说吵过，也没说不高兴过，也没说其他有这事那事的。斤斤计较啊，撂个小脸子没有的。哎呀，说明他特别的明事理，而且特别的知道怎么去跟媳妇儿相处，怎么跟丈母娘相处， 对吧？今天乔毅来到中华情的舞台，是要唱首歌给家人听吗？对，我想给我的丈母娘一个歌。给丈母娘唱个歌。对，还有我欢迎四个他的朋友，在我们的小区的四个大妈。小区的四个大妈，对，跟你一块来表演。对，好的，乔毅，中华情心动舞台，请你走上去唱出你的歌来，有请。种下一颗种子，终于长出了果实，今天是个伟大儿子。摘下星星送给你，摘下月亮送给你，让太阳每天为你升起。变成垃圾燃烧自己，只为照亮你，把我一切都献给你，只要你欢喜，你让我每个面前都变得有意义。生命虽短，爱你永远不离。你是我的小微小苹果，怎么爱你都不嫌多，红红的笑脸温暖我的心窝，点亮我生命的火火火火火火。你是我的小微小苹果，就像天边最美的云朵，春天又来到了火，开满鲜活，种下希望就会收获。从不觉得你讨厌，你的一切都喜欢，有你的每天都新鲜，有你阳光更灿烂，有你黑夜不黑暗，你是白云我是蓝天，春天和你漫步在盛开的花丛间，夏天夜晚陪你一起看星星眨眼，秋天航空有你徜徉在金色麦田，冬天水花飞舞有你更加温暖。你是我的小微小苹果，怎么爱你都不嫌多，红红的笑脸温暖我的心窝，点亮我生命的火火火火火火。你是我的小微小苹果，就像天边最美的云朵，春天又来到了火，开满鲜活，种下希望就会收获。乔毅的故事能不能获得我们的心动之光呢？来，一起来看一下，来。下一位传情人，有请。
我叫杰西卡，我来自美国。大家好，我叫吴明杰，来自广东湛江。欢迎杰西卡，欢迎吴明杰，来这边有请。你们好，来请坐。杰西卡学武术多久了？差不多2年3年了。跟谁学啊？他。跟他呀？对。他是老师。对，以前他是我老师。以前是老师，现在呢？丈夫。这老师直接就把学生收了。现在两人结婚多长时间了？1年半。一年半？对。那应该还算新婚哎，是不是？是，时间不长。那您去过他的家吗？对，4次。4次？对。哦，那第一次去的时候什么感觉？啊，其实我非常担心，很紧张，因为很紧张那会儿。对，那会儿结婚了吗？没有，我们是好朋友。哦，好朋友。第一没结婚去，那你紧张啥呀？第一次我来他的家乡，我喜欢他。喜欢他。但是我们不是男朋友、哦、女朋友。明白。嗯。心里喜欢他，所以到他家里去玩，希望给他父母一个好的印象。对。所以就紧张。对，因为我知道农民他们喜欢传统的中国女人。我不是传统中国的女人，所以我不知道他们希不希望我，我不知道。 你家是农村？对，我们家是在海边的，东海岛。海边的？哦，渔村里头。对，渔村里面。对。哦，那第二次呢？第二次去那还是女朋友呢？还是？对，我们是男朋友女朋友。那时候确定恋爱关系了？对。是吗？对。那你跟你爹妈说了吗？上回来那杰西卡这会儿跟我是女朋友了，跟家说了吗？提前说了。那已经提前说了。对。杰西卡，你觉得有什么变化？第一次我来淘辣椒，我一直看电视。第二次我，他所有的亲戚来他家里。嗯。他们看电视，一边看视一边吃小吃。嗯。他们开包装袋，嗯，随手扔掉，乱扔在地上、嗯。我拿扫帚，我说啊，这是我的机会，这是我的机会，表现的机会，我可以做好媳妇儿。哦，可以，可以当好媳妇儿。对，赶紧扫。对，我开始扫地，但是他妈妈来，他马上说，别扫地。我停，地为什么不能扫？为什么你喜欢很脏的地上吗？他说，如果你扫地，所有的运气你扫光。啊？你们家这什么习俗啊？对，是不是过年？对，过年的时候。对，那就对了。对，我们那里当地习俗是，我们家是从初一到初五这几天都不能扫地。那你怎么办？我好好的要跟你们打扫干净。那现在每一年我不扫地。哦，你明白了。我看电视。我不知道哪一天应该是扫地不扫地，我不知道。我放弃了。那第二次去特别不理解。那到了结婚的再去一定是对不对？对。是不是第三次结婚了？对，是第三次。结婚之前，他爷爷想看我的肖像。爷爷看你肖像啊？对，他想说，你的生日是什么时候？嗯，你几点出生的？嗯，那以前我不知道为什么他问我这样的问题，很奇怪。嗯，但是明姐告诉我，他想知道我们相不相配。你当时不知道对吗？以前我不知道。不知道为什么爷爷要看你的手相。对，我说啊，好看吗？看完的结果呢？结果是还行，般配。
般配。对，所以就嫁给他喽。我松了一口气。爷爷一说话，你就松了一口气吧？嗯，那再以媳妇儿的身份回去呢，不一样了吧？我觉得我和妈妈的关系越来越紧了。啊，从哪方面可以看出来？对，因为，第三次我们花很多时间在他爸爸的岛上。岛上对，在你们村里，在你们岛上，对，我们走路还有抓螃蟹、海螺、鱼，嗯，所以我们的衣服很脏，嗯，差不多每一天我们要洗衣服，嗯，那有时候我们回来很晚，我太累了，我不要洗衣服，嗯，还有下一个早上，我发现我的衣服洗了，哦，对。妈妈给帮着洗了，她妈妈洗了。你看，对，嗯，我觉得这是很温暖，很温暖。因为我回美国的时候，我妈妈也洗我的衣服。你觉得只有妈妈才会帮自己女儿洗衣服？对，哎，你觉得婆婆把你当女儿吗？嗯，是吧？对，你想不想听公公婆婆对你说点话？哦，当然了。来，我们一起看大屏幕，来。我是杰西卡的公公和婆婆，我儿媳妇心地善良，人好。我们一家人都喜欢她。你在北京生活过得很辛苦，要记住注意身体。如果有时间，常回来看看。哇哦！你看我们中国人啊，一家团圆的时候啊，都会照个什么全家福啊。你跟这一家人照过全家福吗？我先不要照拍照片，因为我觉得我不是他们的家人。我看他看我，我们不一样。嗯，我们的性格不一样，我们的皮肤颜色不一样，不一样。我说我不要拍照片，他说你必须的，我们结婚了，现在你是我的家人，我们是一家人。他说的是吗？对。后来就拍了。对。对。嗯，所以你们今天你们俩来，是要给什么人表演什么样的节目吗？我们要唱在我生命中的每一天。好。你想用这首歌表达什么？向谁表达？给中国爸爸妈妈。给中国的爸爸妈妈。对。好的，请走上心动舞台。来，有请。平凡却又如此幸运，我要说声谢谢你，在我生命中的每一天。看时光飞逝，我回首从前，曾经是莽撞少年，曾经度日如年。我如此平凡却又如此幸运，我说声谢谢你，在我生命中的每一天。让我将生命中最闪亮的那一段与你分享，让我用生命中最嘹亮的歌声来陪伴你，让我将心中最温柔的部分给你，在你最需要朋友的时候。将生命中最闪亮的那一段与你分享，让我用生命中最嘹亮的歌声来陪伴你，
将心中最温柔的部分给你，在你最需要朋友的时候，让我珍惜这一回你在那一天，让我珍惜这一对你在每一天。谢谢。我们看一下他们这对夫妻获得了现场多少观众的心动支持。来，恭喜心动之光为你们开启，恭喜你们。现在我要为你们两位请出一对客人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帅江南组合，我是王帅，我是江南。你们俩的关系除了组合之外，就是生活上是搭档，工作上也是搭档啊。就是他是一对夫妻，对不对？对对 对。因为江南这对组合来过我们中华情的舞台，江南，你嫁到的是我们东北农村那嘎的。知道那个是嫁在渔村，好，所以我觉得我们还是很像的，对。江南组合吧，也是有他们自己多才多艺的地方，所以今天你们俩来了，必须给大家表演节目，好不好？好嘞，好吧，好嘞。风吹着杨柳，要唰啦啦啦啦。媳妇她走呀走的忙耶，原来她要回娘家，身穿大红袄，头戴一枝花，胭脂个香粉她的脸上擦，左手一只鸡，右手一只鸭，身上还背着一个胖娃呀，咿呀咿得儿喂。淋湿了大红袄，坠落了一枝花，胭脂和香粉变成红泥巴，飞了那只鸡，跑了那只鸭，吓坏了背后的小娃呀，咿呀咿得儿喂。哎呀，我怎么去见我的妈。谢谢来，我们有请第三位嘉宾上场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国女婿，德国跨栏小胖子阿福。我喜欢旅游，我喜欢看书，我喜欢吃中国的美食。欢迎阿福，你好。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谢谢。哎，来，请坐。阿福，这名字挺喜庆的，而且跟你的形象也特搭。对的。你现在哪生活？我现在在上海，我是上海女婿。哎呀，上海话说得不错哎。啊，可以，哎呀你。你怎么就成了我们中国的洋女婿了呢？最开始我是在同济大学读书，然后我认识我老婆了。后来她跟她爸爸说了，我谈了一个外国的男朋友，然后她有一点不开心，因为她只有一个女儿，她就怕我会把她骗到德国去，然后没有人照顾他们。后来她还是愿意见到我，然后第一次她见到我的时候，她第一个问题就是：香芋切吧，老酒切吧，麻酱味的煮吧。
什么？你能听到吗？明白了。再来一遍，再来一遍。好像其中有辣椒的事儿，是吧？不是不是，跟辣椒没有关系的。好像什么有什么烟抽嘛？对，有这个吗？你抽烟吗？啊，对，头一两个没明白什么呀？罗就切吧。你喝白酒吗？啊，我听成辣椒吃吗？然后辣椒吃吗？你这样围得住啊？你会打麻将吗？哦，打麻将，打麻将，会搓麻将吗？对对对对对，搓麻将。嗯，然后我们坐下来，他们就开始是我岳父、我岳母，还有我老婆的大伯，他们三个人，他们都已经五十几岁，然后麻将打了几十年，对吧？非常有经验。然后我刚开始，然后他们开始，哇，这个速度啊！我和你说，像机器人一样，中国人打麻将真的是像机器人一样的，这个速度特别特别快。是。那我一个，我是慢悠悠的，我先要知道这个牌什么意思啊，然后有哪些可以放在一起，要出哪一些，然后摸牌什么的，哎呦，很复杂很复杂的。然后我每次很慢，然后他们一直说啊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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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，后来我说好了。这个我要放弃了，我不打麻将了，太快了。那你没法讨好他呀，酒呢？那后来我就找别的办法讨好他们。咋讨好？就是啊，比如说要拍他们马屁啊，对吧？怎么拍啊？这个很重要啊啊，丈母老丈人怎么这么帅啊，很有气质啊什么的，很因为他们是自己做生意的嘛，所以哎呀，爸爸你真的很有老板的气质啊。哎，阿福阿福，你知道吗？我突然看你说的这么兴高采烈的，我脑子闪出一念头来，知道我们李金老师，那他要是他去扮演一下你们家岳父，我倒是愿意啊。来吧，上场。哎呀，我得看看我们中国的这个岳父是怎么为难这外国的这姑爷的啊，看这姑爷是怎么讨好这岳父的。哎，爸爸，弄好弄好，弄好啊啊，我是阿福啊。啊，你就是阿福啊？对对对，我是阿福。啊啊啊！准备跟我女儿交往吗？对的对的，但是我保证，我会对你女儿很好，我会帮她赚钱，我会帮她卖房子，我会帮她。你会帮她卖房子？对对对，你要把我们家房子卖了？不是，买啊，不好意思啊啊，买还差不多。嗯，爸爸，上海房价很贵的。是很贵的，但是我会很努力的。你打算怎么努力啊？我会找一个很好的工作啊，然后当一个公司的总经理啊什么的，也很给你面子啊。这个都不在我考虑范围之内，主要你能对我女儿好吗？非常好非常好，因为我每次都看你对你老婆也非常非常好，所以我要向你学习，爸爸。啊，这是我们的优良传统啊。这烟酒怎么样？不怎么样，我不喝酒的。不喝酒哪行啊？这个中国男人讲究喝酒，不喝酒不爽快啊。下回陪我练练。但是爸爸，我的身体就没有你的身体那么好。我知道你说这话不亏心呐啊。你这身体没有我的好，因为你喜欢抽烟，你喜欢喝酒，但是你一直看上去像20岁一样，我这个就不行，爸爸。你是说我现在还像20岁？对对对，当然，爸爸。批准了，明天领证去吧。啊，谢谢谢谢。哎呀，还可以吧啊，相当吧。我有很多经验。对，因为我知道他们最开心的，因为我丈母娘她真的是跟你一样的，就是很身材非常好，很漂亮啊，就是看上去很年轻，然后就是心态也很年轻，所以我都不用说谎，你知道吗？我就直接说出她的优点，她就很开心。看来你跟你岳母娘处得不错哦。对的，我们相处得很好，就是有一个问题啊，她非常喜欢我，但是我还没有生孩子啊，哎，所以你知道这。这个中国的阿姨们特别特别难过，对吧？比如说她一直是跟我说，阿福啊，我出去跳广场舞，我带个小混血，真的老有米子啊，很有面子，对吧？她有很多别的套路，我跟你说。有一天我丈母娘就跟我说，阿福啊，从今天开始我帮你烧菜。我说干嘛呀？哎呀，你们现在太忙了，我帮你们烧菜，给你补一补啊。我说不是嘛，那可能你在一些方面不行啊，我给你补一补。然后从此以后啊，我每天都要吃秋葵，
韭菜、生蚝、牛鞭，很补的，阿父，很补的。你岳母娘的这番苦心，你明白吗？我明白，我明白。因为我看她姐妹们，她们都已经抱孙子了，对吧？然后她也开始着急了，而且她一直觉得，我们生出来的孩子会很漂亮的，所以她已经迫不及待晒朋友圈了什么的，对吧？你让你的岳母没有机会晒朋友圈，晒的洋娃娃。对对对对对。媳妇儿今天来了吗？她也来了。特想见见这媳妇儿。好，来，媳妇儿有请。嗨，你好，你好，哎，你好，来，你好，你好，请坐。你家先生，你家阿福，那个，从他的。哎，干嘛老挤人家、啊？这个地方比较小啊。你家阿福真的性格特别的开朗哈、啊，特别的幽默，然后从他的言谈举止当中啊，觉得他融入你们家庭生活，融入你们上海人的生活，好像融入得很不错哦。他其实让我爸爸最满意的就是他为了能融入我们家，特别努力地学习中文，学习中国文化。他现在已经溜得不行了，这语言。当时是就只会那么一点点，对吧？当时我认识他的时候，我学了一年，非常差，我中文非常差，对吧？所以那个时候我跟他说，那他们不同意我，因为我爸爸妈妈也不是很接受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那我们要证明给他们看，我们在一起就是老天爷安排的。其实我的运气也非常非常好，因为他父母是很宽容的。很多中国人也觉得，哎呀，上海的爸爸妈妈很严格的啊，对女婿的要求很高的。那个时候其实很多人他们觉得，哎呀，你如果你没有房子，如果你没有车，没有上海的车牌什么的，你找不到女朋友。但是他爸爸那个时候就跟我说，阿福啊，我觉得你们感情好就可以了。其实那个时候我真的是很感动，因为他爸爸不是一个爱讲话的人，他就是一个刀子嘴豆腐心，对吧？他也不会一直说，哎呀，我爱你嘛，或者什么我心疼你们。但是我们知道他在心里面真的是很心疼我们，然后他就说了那句话，就是你们感情好就可以了。我其实真的是很感动。你回头看哦，看你老婆。因为现在想到那个时间真的很不容易，我跟阿福两个人能走到今天，不好意思啊，有点丢脸了。其实有时候我也觉得自己很自私，在这里很想跟爸爸妈妈说，谢谢你们支持我找到这么好的老公，支持我们现在的事业。能够接受阿福，谢谢你们，也谢谢阿福的爸爸妈妈，谢谢你，我也有一个这么好的老公。其实我一直觉得，要不是他，我今天就不会像现在那么成功，要不是他，我的中文肯定不会像现在这么好。但是最重要的是，要不是你，我今天不会这么幸福，这么开心。我现在想问阿佛，中国有什么让你特别留恋的吗？因为我们有一段时间我们是生活在德国，然后我们是准备来搬到中国来，然后我就想，哎，我们又回家了，我就是这样的一个想法。然后我自己觉得，哎，很奇怪，不是德国是我的家吗？那我就发现了，其实我现在有两个家乡，两个家庭，一个是上海，一个是德国。然后我就发现了，哎，就是默默的，中国也成为了我第二个家乡。我们的节目全球播出，想借这个机会跟你的父母说点什么吗？爸爸妈妈，谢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支持，谢谢你们也这么爱中国，我非常非常期待你们会过来看我们，我们很想你们，我们也很爱你们。今天你们到这儿来是要唱歌给家人听，对吧？你们俩请登上心动舞台，唱出你们心中的歌，有请。
找一个依靠和一个拥抱，谁替我祈祷，替我烦恼，为我生气，为我小酒窝长睫毛，迷人的无可救药，我放慢了步调，感觉像是喝醉了，终于找到心有灵犀的美好，一辈子暖暖的好，我永远爱你到服。他的故事还有他的歌声能否打动现场的观众，让我们为他开启心动之光呢？一起来看。来，恭喜恭喜。接下来将要出场的这位嘉宾呢，不仅年轻貌美多才多艺，而且他还有一段不同寻常的跨国婚姻，我们有请王辉上场。今年60岁，欢迎王辉，王辉大姐，你好，来，你好，请坐。我本来想这出来的应该是个妹妹，没想到是姐姐，60岁保养的真好哈、啊。而且我刚才看您跳舞的时候，腿部肌肉的线条跟您这个年龄完全是和大家想象中的很不一样。您为什么保养的这么好啊？是因为有一个人。这个人让我永远年轻快乐。这人是谁呀、啊？他是我的老公。那把老公请上来呗。哎、好, 好，好吧好，有请先生上场。您好，您好，您好，哎，来，大家好，我叫阿兔，我是埃及人，我今年50岁。哦。好甜蜜，那你们俩怎么认识的呢？啊，我们俩这个认识确实很奇葩的。就我40岁那一年，就出国，我姐在国外嘛。哦。后来就托她，她是我姐的好朋友，然后把我照片给她，她看上我的照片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就已经喜欢上我了。现在我第一句话就用中国话说的，我爱你。我当时就傻到那儿了，以为埃及人打招呼就是我爱你呢。是的啊，后来当天晚上，也就是他把我们安排到宾馆去住啊，就是我一个房间，他一个房间，我姐一个房间。晚上11点多，然后我就要睡觉了，然后就听见急促的敲门声啊，这一敲门当时吓一跳，因为他那个样子把我吓一跳，卷了个铺盖卷就直接往里边冲。
就冲到里头，就放我床跟前，就直接躺着就睡觉了。我当时就吓得就跑到我姐那儿去了。我说这怎么会是这样子呢？而且还是个陌生人。先生，您不觉得当时的那个行为很鲁莽，而且很不礼貌吗？为什么没有礼貌？我挨打。真的是吓坏了。到第三天的时候，我们一块儿不出去海边啊聊天啊喝茶的啥的，然后他就直接就提出要跟我结婚要娶我的时候，我和我姐都傻到那儿了。后来我就提到年龄的问题，年龄想差10岁，而且20年前差10岁，那真的很可怕的。是，而且我经不起这些，真是那个闲言碎语的这些这个舆论。我不瞒你讲，走在路上都被人用异光眼睛看你，就那样的心情。什么东西打动你？就是因为他很执着吗？可以这么说，他把所有对你生活的小细节，每一件事情，把你呵护的，就看我哪有点稍微点不舒服，马上过来给你按摩弄个头啊，还别说出去一坐车，给你把车门给你拉开呀、啊，就是很多的小细节我们都想不到的。咦，我突然发现我，我就像一个 prince， 像公主一样那种感觉啊。嘴上确实说是反对，心里头真的暗中爱上他了，喜欢他了，真的想嫁给他。后来我们这一个月，我们就领证了。问了 我有一个问题呢，你平常是不是经常翻一些杂志看一些美女照片？这个好像不喜欢，这个不喜欢，然后拿着这个啊，这个我喜欢，是不是这个？以前我有很多，我没有爱一个。你看我说对了，以前有很多，很多是照片呢，没有是人呢？不，真的不是照片，真人，哦，是真人，真人。哦，这以前我认识很多。哦，有这种感觉，但是你亚洲、非洲、欧洲都有。哦，亚洲、非洲、拉丁美洲，是，这还真不少，但是全不喜欢，就喜欢中国的。是，我爱中国。哦，好，爱中国。离异多年的王辉原本已经放弃了对爱情和家庭的渴望，但这个比自己小10岁的埃及男人慢慢地融化了他的心。但婚后不久，各种问题和矛盾也涌现了出来。我们俩中午休息的时候来了一个电话，这个电话呢是我们学校之前的一个体育男老师，就告诉我他要结婚了，让我再通知另外的一个老师。他当时听不懂中国话，他只能听到了回来了，听到了王辉的名字，听到男人的声音，其他你说什么他听不懂，他就猜你俩不是一般的关系。我们整整3天跟他说不清，我们俩他3天不吃饭，不吃不喝不吃饭。第三天的时候呢，他坐在那个电视机旁边就坐那就看着我，我拿了一盆山楂这个果，我也不理他，就挖那个果那个山楂核，挖着挖着就开始了。那个男人是谁？哎呀，又来了！我气得我就咣那么一脚，把我那个山楂盆噗一下就踢得全翻天了，停哐了，那个沙果落地。推门我就出去了，出去我就哭的呀，哭了几个小时。我说这婚结的，我简直是后悔吧。为这个事儿，不是个事儿，我实在没办法了，因为我第二天我们学校我升旗，我是主持人，我那个面相再不好，我睡觉我那老的都不行了，我就把我们那个学校的英语老师打电话给他叫过来，两口子都来了，就劝他，我说你们劝啊，我到我女儿房间去，我去睡觉去，睡半小时，老师来了，王老师，你起来，我们劝不了，人家说的对，我说啊，他怎么会说的对呢？他这样说的。这是他之前10年前的一个原来的那个学校，都离开快10年了，还跟他打电话，还知道我家的电话，在他们国家是绝对不允许的。这就是两国的文化差异。我一听是这，我也没情绪了，去，我把行李搬过来了。他一看我搬回来了，他嘴角微丝一笑，我也不理他，噗，我就能躺那，我也不理他。他这个时候，他单腿跪地，恭恭敬敬的。抚摸我的头，抚摸我的脸，他含着眼泪，他说我那么爱你，我爱你到心那么痛，他说我不知道我哪做错了，
如果我哪做错哪做的不好，你告诉我，你为什么对我是这个样子？我当时那一会儿，我一下子，哎呀，我说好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睡觉睡觉，不行，起来把这事情说清楚。所以我俩每一次在任何发生问题的时候，一定当天把它解决。所以从那以后，我断绝所有我的男性朋友、男性同事、所有的男性的交往，一律断绝。我十年就守护着他，维护我这个家。我想问阿普杜，这么多年也是逐渐接受中国的文化啊。比如说，你看现在这个我们发展的非常快，这个你看这大家全有微信啊。假如说我跟你的太太现在加个微信，你在意吗？现在可以，没问题。好好好，大家可以掌声鼓励他一下。后来经过这20年的生活考验，给他把我改变的，我现在是个女人，我现在会收拾家了，会养花了，养鱼了。尤其我老公要回来之前，我那家收拾的跟镜子一样的，我现在天不怕地不怕，我就怕我老公。为什么呢？我永远不让他去生气，永远让他感觉到回家老婆就是女人，就是呵护着他，照顾着他。我现在把他伺候的道道的，真的是一个石头也被他暖化了。是，我现在是当个女人，我觉得当女人特幸福。第一年我一点累，因为他的朋友，多老实，说话也不好听，这个幸好我也累。没问题，老婆。那个阿普杜想说话，媳妇儿拿手掐他的大腿。不是，这是两个国家，还是两个文化差异的问题？是，因为他不知道我是谁，他可能关心他，可能不知道我好人，我不是好人，我骗他。很多人说了很多闲话，好，说的都不太好听，他很生气的，很生气。对他不了解。对，其实他在中国刚来的时候，头些年他真的可能过得很累，甚至心里还有一点苦。那您现在还像20年前看到他的照片那样的爱他吗？比20年也爱他多。比20年前爱的更多。是。是吗？真的。他在你心目中永远那么美吗？我爱他比20年要多的，我非常爱他。王老师，爱真的是可以改变一个人的哈。是是是。好的，王辉，心动舞台就在这儿，请你们走上去来。说什么王权富贵
刚才深情的演唱，能不能打动现场观众来看一下心动指数？来。哦，谢谢谢谢谢谢王辉。今天有四位嘉宾走上我们中华行的舞台，分享了他们动情的故事，唱出了他们内心最真诚的歌声。当然我们也希望更多的您来到我们中华行的舞台，也来分享您的故事，唱出您的歌声。再次感谢我们的心动观察员王杰石老师，谢谢您。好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谢谢。也谢谢现场全场的观众朋友们，谢谢大家。